既然来雪家出了事，那我就放他一个月的假，把所有的工作交给沈星来做。嗯，一个有能力的人，不会因私忘公，这一点我对来雪有信心，他跟你不一样。二位，出了事大家心情都不好，我们坐下来从长计议。说，把你今天拍的照片发给明娇的杂志社，还有，我奶奶会把我妈接回乔家，用这个做独家。 说我们乔董，鸟卷之环，20年家变上天定对错。你敢？我敢。乔董，您放心，我不敢。最近发生的事情太多了，大家还没有办法适应，气话都是气话啊。乔董，为了不耽误事情，我想我以后的工作直接向您汇报吧。说什么呢？ 我不想因为你的懒散和迟钝，影响到我这个项目的其他工作人员，更不想因为你恶劣的生活习惯，影响到我的工作进度。那要不要我把这个副总裁的位置也让给你？那倒不必。不过，请你不要再阻止来雪做这个项目的宣传。你可以否定他的工作能力，可以否定他是你的家人，但是你永远否定不了，他是你爸的。 那我就祝你一家平安幸福，新年快乐。哼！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这个版面我们留着做乔家家变20年之昏迷片吗？你们突然抽了，我怎么跟广告商交代？ 华姐，这要是登出来的话，以后多影响乔家声誉啊！我们昨晚在酒吧不是开过会了吗？焦总不是说不怕吗？而且还说了很多的秘料。通常我喝多了说的话不能当真的，你这是当领导讲的话吗？还有你，你不是说灯后我们就办新行政交替吗？明娇就办不知情。你们当时一帮女人围着我开会，我瞬间我就。 我就亢奋了，我说错话了，对不起。关键是现在乔董不让碰这个话题了。我们知道这么多的内幕消息，结果呢？我们弃权。婉晴，你给金帆打个电话问清楚了。你不用给他打了，只要能让他爸还有来雪不高兴的事，他一定会支持。你不是一向最反对这种揭秘的方法吗？是你们叫我跟上你们的步伐，出尔反尔的也是你们。 别的杂志可以登，我们的杂志为什么不能登？况且，我相信乔家也不会告自己女儿开的杂志社吧？如果告呢 ？OK 啊，我们有了新的城市话题。我是老板，我说不许登就是不许登。你再怎么老资格，也得听领导的吧？你带着这种随意的工作态度，早晚会把这个杂志社拖垮的。我不管，我亏得起，你就得听我的。其实这段日子，我一直在调节自己的情绪，我安慰自己。 把自己的名字跟你们这些不专业的人的名字挂在一起，以我的性格，我真的不能屈就。我要辞职。华姐平时经常这样生气吗？我是第一次看她这么认真的在生气。那怎么办？咱们总不能眼睁睁看着华姐就这么辞职吧？再说了，公司也不能没了华姐呀。不会的，这种女人呢？ 把事业就当老公一样，看得比生命还重要。10个说要分手的女人，不都是希望你能挽留她吗？所以她说辞职，也就是想要得到信任和重视。哦，我发现创创真懂女人。你为什么那么懂华姐啊？不懂女人心，怎能得天下？我们就给人家一个台阶下，毕竟人家是元老啊。嗯，有道理。 那我看，不如我们大家一起请华姐吃个饭，聊会儿天儿，就算是赔礼道歉了。就去婉晴哥哥的酒吧好了。样哥人这么 nice， 而且又很久没见他了。你跟那个样哥很熟是吗？不懂男人心，安能得天下？没想到明娇也这么懂男人啊。好了。
不挑事了，来，我们一起给华姐发信息吧。就知道你们输不起。创哥，这么巧？是。不过今天上午我被人加工的时候，有人跟我说你回来安顿一下就回去的，结果到了女儿国就不想回去了，是吧？对，是有这么回事，我给忘了。哥，他不是来玩的，他是来帮我的。就是。那他帮你，谁来帮我？你来帮我吧。你们看，他都不会帮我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不用担心这边有人跟你抢人才了，因为万华姐今天已经辞职了。我相信杂志社很快就会倒闭了。放心，以后呢，我再也没有借口叫谢闯来帮我了。你呢，再也没有机会过来看我们了。走吧，去吃散伙饭。喂，等等，等等我嘛！稍等一下，就这么定了，待会儿电话联系。我先走了。请问，好，走了。怎么了？您的朋友他们还来吗？来。哦，是这样的，外面有很多客人在等候，您可否换一张小桌？等您的朋友来了，我再为您安排。之前你都问过我了，我都跟你说过了，你听不懂吗？可是这个桌位是我通过你们老板夏婉阳订的，我们是好朋友，你知道吗？明白了。那刚才叫的食物全都拿过来，我一个人吃。好的。先喝杯水吧，吃那么急的话对胃不好。别管我。你约的那些朋友不来了吧？我不是跟你说让你不要管我。不好意思，我不知道是你，我以为是刚才那个服务员。没事，你是约了婉晴他们是吧？奇怪了，他们的电话一直打不通，要是不来的话也应该跟你说一声。你们这儿的小吃真是难吃，你没跟明修，他们都是故意的。不会了，我看他们呢，可能是刚好有什么急事来不了了。他们有急事，他们能有什么急事啊？他们就是听不得别人的意见，一听说下班，跑得比兔子还快。下班打电话，根本永远找不到人，还不知道现在他们躲在什么地方笑我呢。好了。其实啊，我有千里眼的，我帮你看一下啊。他们会不会躲到什么地方去了呢？荒谬。好了，别闹了，别这样子，大家都在看着我们呢。反正又没人认识我。但是大家认识我啊，搞不好他们误会是我在欺负你呢。我品味可没那么低啊。
好吧。其实啊，你看这一桌的美食，还有那么漂亮的风景，应该要配合一个好的心情。不是像你现在一副哭丧脸，这不配这美景的。所以我这个人呢很简单，就喜欢待在这个地方，看看海啊，看看星星，听听海浪的声音，闲着没事的时候就潜个水，或者是在家里面养养鱼，就像我在这里养了那么多鱼啊，其实全部都是这种，我把他们当成我的孩子一样，都是我的心血。不像有些人拼死拼活的，一天到晚想的就是钱钱钱，多没劲。你也喜欢潜水？你也喜欢？我干嘛要告诉你啊？好，等我一下啊。来，我决定呢，送你一条鱼，让你平时的生活里面多一些生机。哼，我办公室里面鱼缸里的鱼多了去了，谁要你的鱼啊？那不一样啊，多一条鱼，叫多鱼。我越看你越觉得像一条大眼睛鱼。好，你送给我一条，送给我一条又大又肥又胖的。哦，真现实，够直接，我喜欢，挑吧。好，要这条。哇，有眼光，这一条是里面最结实的，像我一样，它叫做阿宝，就是功夫熊猫里面那个阿宝。阿宝啊？嗯，好，就它了。哎，真够无聊的，要不玩个游戏吧？什么游戏啊？你参不参加啊？你参加我再告诉你。都参加了是吧？不可以后悔啊。游戏是这样的，刚好我们有四个人，分别站在四个不同的角，四个不同的角落，那有一个人呢就站在中间，另外三个人呢就分别站在自己的角落，然后很自然地张开你的双手，顺时针往左边慢慢慢慢走，慢慢慢慢跟着走，中间那个人呢只是闭着眼睛那就行了，然后那三个人大家一直这样围住围住围住，就会发现你还能摸到另一个根本不存在的一个人。他动了，他又动了，他又动了，别让他动你，我有恐惧症的，我要找爸爸，我要回家。现在怎么办啊？耽误了这么多时间，还要不要去啊？那就别去了吧，就算华姐去了，现在也走了，你说呢？你们的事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觉得还是去看一眼吧。走吧，走了。来了，我来看看有没有女人在这等你啊。你会开玩笑我就放心了，自从伯母昏迷以后你就没笑过。林天，我就不想一个人待在家，我特别想妈。放心吧，伯母会好起来的。有你在真好，怎么样，念愁累不累？好多关系都要从头再来，需要很长一段时间啊。所以我们要同心合力，
这样爸的心呢，才不会被乔金帆又给拉回去。看你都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还是个工作狂。哼，那是当然。我在帮你看项目的细则，它会使我们不管谁出招，都会立于不败之地。哎呀，为了要在乔氏扎根，我们连聊天的机会都变少了呢。爸，你来了。啊，你妈现在怎么样了？还是没有醒过来。你妈最喜欢这种玫瑰花，每次她不搭理我的时候，我送这花给她，她就会跟我说话了。爸，您有事儿就先去忙吧，这里有我就行了。来雪啊，我有件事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爸，有什么就直接说啊。你妈出事以后，我就跟你奶奶请求让你搬回乔家住，这样可以多点时间照顾你，你也不用太寂寞了。那奶奶答应了吗？我会再次求他的。怎么说的好，你都是我女儿，你都要姓乔的，我会让你堂堂正正的搬回乔家去。爸，真正想要进乔家大门的是妈，不是我。这个我真的不能够决定。现在当家的是你奶奶。爸，你是一家之主，如果你不能做主，那谁能做主？如果奶奶真的愿意让我进乔家，那妈醒了，她可以一起进去吗？该不会就我一个人留在大宅，叫那个艳萍妈妈吧？我听司机说，奶奶准备让那个艳萍进大宅，她的精神平复了吗？这都是真的吗？现在还没确定。如果是真的，那妈一辈子的牺牲也太没意义了吧。赖雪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事情不是你想就会实现，你要相信爸爸，我一定会争取。我是您女儿，还给您带来凌天计划，您当然对我负责。时间不早了，我要回去开会了。记住，你还有工作，凌天项目的海外宣传你要抓紧，这里交给特护照顾你妈妈。交回家吗？奶奶说让你们都回来吃饭。如果事先告诉你呢，你就先打车走了。今天华姐都先回去了，我们就当庆祝一下了。走吧。来啦。拜拜。太太，太太，夏小姐来了。婉晴来了。奶奶，
这个创啊，我什么时候让他办事儿，都不会令我失望的。哎，你哥知道吗？你说他最近在乔氏的出勤率高了，想给他一个惊喜吗？奶奶，今天真的是一个雨过天晴的好日子。我跟杂志社的华姐雨过天晴，爸跟妈雨过天晴，哥和婉晴也雨过天晴。这年轻人在一起呀、啊，吵吵闹闹的，也是一种沟通啊。哎，燕萍啊，你快看谁来了。乔太太，你能认出我们两个里面谁是你的宝贝女儿吗？不许认错。眼睛跟你爸爸长得一样，这一定是我的女儿明娇。这位漂亮姑娘就是婉晴，她是我儿子金帆的未婚妻，我没猜错吧？妈，自从你回家之后啊，人都没有认错了，看来啊，这个心病还要心药医。老太太，外面有人来了。奶奶，我是来看看今天回乔家的乔夫人，也顺便看看这个乔家大宅成什么样子。你要是个懂事的孩子，你就应该趁他们还没有回来，你赶紧走，不然的话，以后你再想进这个门，恐怕我也帮不了你了。自从我妈昏迷之后，我就没有想过要进这个家。两个星期了，除了我爸，除了来确定我妈是否昏迷的谢创，你们乔家上下谁来看过我妈？你真是太放肆了。燕归啊，快快给我送走。奶奶别生气了，来雪也是因为家里出事心情不好。来小姐。夏婉晴，你现在走运了，攀高枝了，没关系，我就等着你摔下来的那一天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什么叫痛苦了。妈，来雪，你走吧。你少给我装出一副乖乖女的样子，你抢林天的时候怎么就这么狠心？你现在看我跟林天在一起很难过吧？你不就是勾搭金帆哥才进了这个家吗？我知道你是妒忌我比你幸福，你觉得你高人一等了是吗？我告诉你，你不会得逞的。金，你回来的正好，我今天第一天接媳妇儿回家，你这女儿就上门来闹。你是一家之主，就给我做主吧。来雪。燕萍阿姨，我妈现在昏迷，您就趁现在享享清福吧，等我妈醒过来还不知道我爸选谁呢。太放肆了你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给我走走。来雪，你就知道让我走，我今天来就没有想过要留下来。爸，妈现在昏迷了，她也是你的爱人，她是用她的全身心在爱你。以前我有任何委屈，我都可以跟她说。可是她现在昏迷了，你们还可以一家团圆，以后我的委屈向谁说？来雪，你不是还有我吗？是吗？你还是我的吗？那你为什么要跟婉晴偷偷发短信？那天是我因为知道你们家出事了，我担心你，所以我请明天照顾好你。真的？现在还有以德报怨的人吗？夏婉晴，我真的没有看错你，你够假够虚伪，还有你们，你们每一个都一样，没有一个是好人。你说你会照顾我，你会保护我，可是刚才在乔家你一句话都不说。我妈昏迷，我爸为了想要保住她在乔家的产业和原配复合，我爸也不要我了。你就眼睁睁看着我被乔家的人欺负，你就这么害怕乔家不敢跟他们争啊？那大不了我们以后不跟他们一起干活，带着你的项目走就行了嘛。
你是不是怕乔家人没给你位置啊？我是乔继云的女儿，他们本来就该给我位置。如果乔家人没有给你位置，那我莫凌天给你一个位置，你接受吗？自从认识你以后，我就认定你是我的最爱。虽然中间你消失了，有夏婉晴的出现，但是我对夏婉晴的感情只有恩情，你才是我的最爱。难道你对婉晴吗？你不要提她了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，因为你是我将来的太太，我孩子的母亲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给我一个温暖的家。我愿意。让莫太太吃苦。林天，你是真的愿意娶我当莫林天的太太吗？当然了，要不然我昨天向你求婚，你以为我说笑啊？你难道反悔了？我从小就跟着我妈姓来，一直是个无家无主的女孩。你知道莫林天太太对我的意义有多大吗？我明白，我绝对不会反悔。好了，上班了。来。哦，对了，明天我想要把我们结婚的消息昭告全天下。好啊，那去公司的公告栏上贴通知去。我不去，我要让破坏我们的人死心。给夏婉晴打电话，叫她以后不要打给你，也不准给你发信息。你如果爱我，你就打。我还是给她发条信息吧。不行，不能给她发信息，也不能见面说，你要当着我的面说。好。我要开免提。喂，喂，婉晴，是我。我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想告诉你。你说。我跟来雪马上就要结婚了。你不要再对我痴心妄想了，我们是不可能再回到过去的。你不要再给我发一些奇怪的短信，或者给我打一些莫名其妙的电话。之前我给你回复的谢谢二字，没有别的原因，所以你也不要多想。如果你没这么小气的话，甚至还很大方。我们想邀请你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婉晴，我希望你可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。来，给你冲杯咖啡。怎么了？你的情绪怎么这么低落？啊，我知道了，是因为我要辞职了，是吗？华姐，我知道你还没忘记过去。我是不是很笨啊？你不知道你执着的有多么可爱。
懂你的人一定会珍惜你的。欢心，我有时候也希望自己像你一样可以那么潇洒。不可以，你这样会对不起爱你的人，你知道吗？爱你的朋友都非常的羡慕你，可是恨你的人呢又非常嫉妒你。有人因为你努力工作，按时上班，扮演你的未婚夫保护你，他的一切喜怒哀乐都因你而起。他只是一时兴起，他就是喜欢捉弄我。不，你在逃避。华姐，你真的觉得他是认真的吗？装不认真的男人有时候真的非常认真。一直都回来几天了，怎么没跟纪云住在一起啊？妈，不用了，我怕纪云为了躲我睡书房去。哎，总之啊，一家人住在一起就是福。那天来写书的那些话你别当回事儿啊。没事的嘛，只要您对来学好，乔家上下没有人敢难为他的。嗯，我知道。我私下里约过赵后他们吃饭，他们跟我说来雪的工作能力的确很强，再加上莫凝天的才华，还真是帮上乔氏了。哦，所以妈带来雪去兰心会是想用他来激励金帆是吧？嗨，咱们这匹野马呀要驯服起来呀，还长着呢。这纪云这一辈子没发挥的叛逆因子全遗传给了金帆和来雪了，这来雪的强啊真是挺不好办。那天到家里大闹之后又给我们来个通牒，他跟他爸说他要跟莫凝天结婚了。哦，纪云怎么看呢？他是想给他们两个人办一场婚礼，嗯，也算是给咱们乔家冲冲喜吧。来雪呢是来凤仪的女儿，所以我一定要征求一下你的意见，不能让你在亲戚和子女面前再丢人了。谢谢妈。不过您不必考虑我的感受，就按着纪云的意思办吧。你能这么想，我挺高兴。只是，我担心金帆他会不会……哦，你不知道，我们家这个小祖宗啊，听他这个消息以后啊，简直乐开了花儿。莫凝天跟来雪结婚以后呢，以来雪的秉性啊，这男人脑子里想什么他都要一清二楚，明天呢忙于应付来雪，他就根本没有可能再去找惹婉清。再说了，她是乔家的女婿，怎么能不为乔氏出力呢？所以呢金帆没有用吹灰之力就把一个情敌变成了一个得力助手，他呀才是最大的赢家呢。我刚发现我们这一个镶满钻石的婚纱比一栋房还贵呢。嗯，回头我给你看看我那些资料吧。真正的千万豪门婚礼每一笔花销都是师出有名的。那威女郎的第二期可以用婚纱来做个话题，还挺有卖点的。嗯，正好可以配合城中最近几个比较有名的婚宴来说，应该还不错。哦，对了，我跟明娇商量过，说可以让你这段时间去度度假，散散心。工作的事就我们来做吧，啊。其实没事啊，我连请柬都收到了，谢谢，谢谢你。哎，我刚喂完鱼才发现咱们整晚上都没吃饭吧，天道酬勤啊这是。
天怎么就我们几个加班啊？本来是明娇说她也过来的，但是后来她临时接了一个电话，结果呢，现在就跟我哥去冲浪了。你哥喜欢明娇啊？不知道。你看我干嘛？你去问明娇是不是喜欢他哥？我不会用这种角度问问题的，因为全世界的人都知道明娇喜欢你。啊，明娇来短信了，她在回来的路上，而且说，乔金帆还会带宵夜过来，让我们等他。好。我最近在减肥，我看时间也差不多了，还是你们吃吧，我就不打扰了。哎，多等会儿吧，人家那么想见你。就不跟你们分享宵夜了，我先回家了。在我最倒霉的时候出现。对啊，我就是爱欺负你。我希望有一天可以看到你为我流泪。有没有想过我们在这对狗男女的婚礼上做什么样的反击啊？来，我们去策划一下。走了，走了，不要看了。妈妈，你的手好凉啊，我给你暖暖。记得小时候，你也喜欢这样坐在我的床边，看着我，握着我的手，直到我睡着了才离开。妈，我跟林天马上就要结婚了，他就在我身边。他也跟我一起来看你，你要赶快醒来，好当我的主婚人呢。伯母，当着您的面，我向您发誓，我这辈子一定会好好照顾兰雪，给她幸福。还有，我也会在乔氏好好确立自己的事业，让您和兰雪能够抬起头，跟乔家的人讲。妈，我知道您一定听得见。只要有您在，令天他就不敢欺负我。所以您要赶快醒来。妈，我莫令天绝不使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来雪，请您放心的把女儿交给我，我一定不会辜负您的期望。妈，我跟令天就要结婚了。爸也很高兴，他会让我跟乔家女儿一样出嫁。可令我很意外的是，奶奶还有金帆的妈妈燕萍，他们都没有反对。我想，应该是他刚刚进乔家大门，所以想给爸一个好感吧。燕萍啊，你出来晒晒太阳就行了，别太累，你病刚好。没事的，妈。哎呀，真没想到啊，这棵树居然长这么高了。这树啊，每年还结果呢。是吗？啊，哎呀，太好了。我好像有二十几年没有出来了吧。可不是嘛，那时候啊，老太太请我进乔家，就是为了照顾乔董和您，还有两个孩子呢。我记得呀，每天到这个时候，你就爱抱着两个孩子在这儿喝下午茶，啊，就好像是昨天一样。哎呀，这些日子我没有在家，燕归，感谢你照顾我的家人。哎，应该的。
等金帆少爷和明娇小姐都结婚了，我呀也该安心的退休了。退休啊？你退休了，那谁来伺候我这老人家呀？哎呦，您有孙媳妇儿孙女婿呀，让他们给您捧茶，给您按摩。我让他们给我按摩，到时候不把我拆散了才怪呢。哎呦，还给我，快还给我，好那么快？什么呀，我要亲手给妈和奶奶。这么烂的杂志还要送给奶奶，奶奶受不受得了？怎么烂了？那你还让谢创帮你买100本？不懂，你捧婉晴的茶吗？送给你倒茶去。这是我新一期的成绩单，威女郎，真不错，好漂亮啊。是的，每一页都是潮流。是你领着婉晴做的吗？是婉晴领着我做的。奶奶，我可不会乱邀功的。走，如果我们没遇见过，你是否还有另一种生活？梦长出了翅膀，飞了多久，找到了另一颗心，才能安静的降落。原来海的尽头还有片天空，你始终牵着我的手，想停止漂泊，在遇见了你以后，就让我紧紧陪着你一起感受。看天空，我为你挂满了云朵，相爱过时间带不走我们的轮廓，要相信还是一种收获。一路上你和我还有好多的话想要对你说，看天空，我为你挂满了云朵，相爱过时间带不走我们的轮廓，要相信还是一种收获。一路上你和我还有好多的话想要对你说。